哥，我问你个问题啊。你说。你结婚多少年了？八年了。八年逃婚。哎，你看你讨厌，谁逃婚了？啊，是你没逃。哎，对。你这么想来着吧？我想我也不能告诉你。我跟你开玩笑，我说八年啊，是指这个婚龄。但是你今天怎么想起来问这个了？跟我们今天的嘉宾有关系吗？当然啦，今天做客我们节目的这位嘉宾呢，他们已经结婚63年了。对，而且今天来的这位嘉宾呢，是我们群英会印象家来做客的嘉宾有史以来年龄最长的一位。接下来让我们掌声有请我国著名男高音歌唱家91岁高龄的李光羲老师。欢迎李老。大家好，我是光羲。这张照片呢，是我和我爱人结婚50周年的时候拍的，叫金婚。作为一个家呢，就是根据社会的法则，夫妻两个一男一女结成一个社会的完整的细胞，就叫家。谢谢，欢迎李老师。欢迎李老，欢迎谢谢欢迎。李老师，欢迎您，欢迎您。大家好，我是李光羲，离开家乡66年了，没有想到今年91岁，还能回到家乡。在这个2020年的时候，参加这个节目，非常高兴。祝大家新的一年获得新的成就，我们也生活越来越好。好，谢谢李老师。再次欢迎李老。可能大家也和我们一样啊，非常想了解李老师的很多故事。那今天我们就这样赶紧来一同打开李老的相册，聊一聊李光羲老先生的生活故事。这个刚刚我们看到一开场，李老给我们带来了一张啊，这个金婚时啊和老伴儿的照片啊，好像据说这张照片还在人民大会堂挂过，是吗？对的，当时啊是这个国务院老干部局，邀集了100对夫妻办的那个金婚庆典，他们都说，哎呦，李光羲、王子为他们这张相片拍得特别光彩，就摆在一个最亮的地方。就特别醒目的地方放的是您二位的哈。